Hello， 女神，你和你的男神，你们会在一起吗？可能你不清楚他是否喜欢你，是否认真。OK， 放心啊，今天文森来和你揭秘他想和你在一起的5个表现。5 signs he wants a relationship with you。当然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用力的点一个赞，点关注一下。然后先说一下第4点，你肯定想不到，还有第1个和第5个是连接。我们开始。OK， 我们来看看第1个是什么呢？它的温度是很稳定。是的，它一直保持36.5。它不是火山发烧男，也不是凉凉的冰雪王子。它对你的热情是稳定的。没有忽冷忽热这件事。那这意味着什么呢？他会持续的和你保持联系，不一定是每一天，但是基本上每个礼拜固定的几次都和你联系。他的态度是稳定的。当然，很多女生经常吐槽，哎呀，怎么男生一开始很热情，然后2个礼拜以后就消失了，怎么回事呢？我跟你说，如果他想要和你在一起，他当然不会这样。他的热情一直保持稳定啊，2-3个月他一直都不变凉，反而很有可能也还逐步的升温。说明什么呢？他想和你在一起。OK， 不错，我们来看看第2个，他让你进他的很多世界。那么 Netflix and chill， 那偶尔是可以考虑的，可是如果你们的约会模式只是这样的，那不是很好的信号，可能他不想和你谈恋爱。是的，因为我跟你说，如果一个男人真的想要和你在一起，那他会让你进去他的世界里的不同层次。没错，他想让你认识他的所有人，他的哥们儿，他的朋友们，他的同事啊，家庭，他的邻居，他楼下的小卖部老板等等，他的全世界。那么不仅这样啊，他也想和你去旅游啊，想和你去很多地方。所以想一想，他让你进去他的很多世界吗？如果是 OK， 他想和你在一起。第3，很重要的，很基本，他想多和你见面。简单粗暴的道理，如果一个男人想要和你在一起，喜欢你，他不想要虚拟的关系，或者1个月见1次的关系，除非他同意异地恋。如果他喜欢你，他想和你在一起，那不好意思，他就想和你见面。注意，他可能有点忙，不能天天见面，可是呢，你能感觉到他在努力试图多找办法和你见面。他会主动告诉你他什么时候有空啊，也会问你了解你的时间啊，他会找办法找机会见你。记得我之前发过的朋友圈 Too busy is a myth. People make time for the things that are important to them. 所以如果你对他来说重要啊，他会想和你见面。如果他努力多见你的话，那恭喜你，他想要和你在一起。好，我们还有2个。第4，他想吃西兰花。很多小孩不喜欢吃西兰花，然后妈妈就得逼他们吃，是吗？那你们的关系像西兰花一样吗？那就是他不想谈恋爱，不想给你承诺，然后你就像妈妈和西兰花，对吗？就是你想催他，逼他吃，你想说服他谈恋爱，可不理想啊。如果他真的想和你谈恋爱，他很愿意吃西兰花，他会试探你的认真度，他可能会提到一些未来的计划，他可能会问你，你是不是有人追你啊？他想快一点，就是贴这个标签，我们是男女朋友啊，因为他怕你被抢走了。所以女神，如果你能感觉到他特别想吃西兰花，那恭喜你，他想和你在一起。OK， 最后一个第5，浪漫以后，他的心还留在你身边。如果你们已经发生过亲密关系，那事后他会想要那些事后
的一切，也想和你聊天啊，也想一起吃早饭啊，去逛一逛啊，他想做更多的事情。他不是那种他得到了以后就变了，就一切不一样啊。记得我们说的第一点，它的温度是稳定的，事前事后它都是一样的热情。对，它还有和你的情感连接，他还想要更多。女生，我跟你说，恭喜你，他想和你在一起。那么关于刚才这方面第五点，关于男人事后消失这件事情很讨厌的事情，那我之前拍过一个视频，在里面告诉你最重要的5个原因，现在一会儿就可以去看看。那么当然除了这个以外，如果你想让他更喜欢你，想让他渴望想要和你谈恋爱，那你一定要查看免费试听我的线上课程，比如说美丽女生养成或者脱单计划，一会儿就可以点击去免费试听，干货满满的，对你会有很大的帮助。OK 女生，所以希望今天的视频你很喜欢。As always， 是的 ，be great。And I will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. 如果你想申请报名1对1 VIP 咨询，这里有联系方式。OK 女生 ，I will see you soon. Bye bye.